在黑暗的山洞里潜水什么感觉？我要去溶洞潜水啦，坐标南宁。以往都是在大海和场馆潜水，因为怕黑，从来没有挑战过溶洞。这次鼓足勇气挑战自己。我要南宁啦，超级热！哇，南宁真是一个超美的城市。那你到酒店啦。前装备检查，要不是一，感谢 Best Star 给我赞助的新书一，谢谢感谢老师。白龙洞在南宁市郊，需要开车前往两个小时车程，因为黏着下雨，很多积水。路上看到有陷在水里的车，正在救援。我在想，如果是我们早到，那么陷进去的可能就是我们了，好后怕呀！真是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到白龙洞啦！啊，快过来，快过来，快！白龙洞水深28米，悬点24度左右，拍到精疲力尽。美到渔轮比，白龙洞真的是超级出片。我在水中睁开眼，看过去的那一刻，有种瞬间穿越了几十万年的感觉，真是一眼万年呀！这一刻，对于黑暗的恐惧好像都减少了很多。潜水就是有这样的魔力，因为热爱让你不断地去突破自己，探索未知，保持热爱，奔赴山海。